我新剪的刘海好看吗？好看，我觉得可以。很难看啊，我觉得不行。如果这个不行，那么前四年的造型也不行。总之我就是觉得不行。哎呦，人家四年都没有换过造型了，今年难得换一个新的造型，你们就称赞人家一下啦。哎呦，哎 ，iPhone X 就放在这边。我名叫 iPhone X，不是 iPhone X。哎 ，FX， 好久不见。我的名字叫 iPhone X，OK、okay?。哎 ，iPhone X， 你也来晒太阳啊 ？iPhone X。哦、oh, 可以做朋友吗？我会好好保护你的，不会让你受伤。iPhone X 做我朋友，这样我可以跟其他朋友炫耀你是我的朋友。iPhone X 做我的朋友吧，我很有钱的，我不只会炫耀给我朋友，我还会带你环游世界，看看世界。OK OK， 我做你朋友，走。好，走。Darling， 跟你介绍我新男朋友 iPhone X， 天天，我要把你录进我 Insta Story Shop 下。OK， 这个是我新男朋友 iPhone X， 耶！嗯哼。啊，终于到家了。我这个新造型很帅，很好看。屁啦，我才比你好看，而且我比你高，还比你大。又怎样？我们比赛跑的话，我跑比你快啊。有用没？我体力比你好啊。哦，至少我不会爆炸。有没有刮伤？有没有刮伤？哦哦，没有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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没有没有没有就好。慢慢走啊，慢慢走，不要再刮到了，不要再刮到了啊！哦哦哦！哦哦 ，Oh my god！ 哦，有没有流血？有没有流血？给我看！哦，流血了啊！你痛吗？你痛吗？我心也痛啊！我要分身去洗啊，江畔啊！啊，不要紧，不要紧，他会游泳，他会游泳，走走走。你干嘛一直学我？你是笨蛋！我看了你的简历表，你说你要5000块的工资啊？嗯，对啊，5000块是有点高。你觉得哪个方面值这个价钱？我有10年的工作经验，还有我做事情很快，很有效率。嗯，不错不错，你先回去啦，我再给你一个通知好吗？好，谢谢你。笑呀，5000块，我要请多几个员工了。来来来，爱你，宠你，疼你，想你，抱你，亲你，吻你，娶你，愿不愿意？可不可以？鼓
鼓起勇气，让我们走下去。